六季小小舞王武后争霸赛，在经过了漫长三个月的严峻厮杀之后，终于从全台湾十二队的国标小选手中选出了六组实力坚强、势均力敌的小小高手，来比拼季冠军宝座。晋级的六组名单将以更精湛的武技来抢夺冠军殊荣，他们背负了更多人的期待，面对更高压的环境，他们不容许有一丝丝的错误，才能在这强敌环伺的压力之下展现最完美的演出。而吸引评审的目光不只需要武技，更需要具备勇气，才能在最专业的国标舞台上尽情挥洒汗水。究竟今晚的季冠军赛谁才能赢得最后的胜利呢？最精彩刺激的内容，千万别错过今晚的艾米亚武力全开，马上欣赏所有小小舞王舞后带来精彩的开场舞。首先欢迎陈品山、陈品言、朱博彦、陈洁云、洪奇轩、卢雅竹、张晨凯、张晨宇、董晨哲、林芷欣、林采洁、陈宏瑞，以及节目主持人最美丽的侯怡君和最帅气的 Gino。 欢迎收看艾尼亚武力全开，谢谢所有小小舞王舞后带来精彩的开场舞。经过三回合的比赛之后呢，第五季的小小舞王舞后争霸赛今天要进行我们最后的冠军赛了。是的，今天呢就要一战定胜负啦。我们六组小小舞王舞后到底谁会胜出呢？比了就知道。好，今天为大家隆重介绍我们的小小舞王舞后。首先为大家介绍的是董晨哲、林芷欣。好，第二组是张晨凯、张晨云。接下来为大家介绍的是洪奇轩、卢雅竹。接下来朱博彦、陈洁云。欢迎非常可爱的陈品山、陈品言。好，最后是陈宏瑞、林采洁。哇哦！好，六组小小舞王舞后实力都相当的坚强啊。是，不过我们放眼看过去，这样比较左边看一下，右边看一下，的确身高有落差。对，这些小小舞王舞后他们没有在怕。是，虽然我比你矮一阶，但我志气比你高。你说的是我们的品山跟品言吗？会不会害怕？不会。不会的原因是什么？因为我们三次都跟大哥哥他们比赛，而且有人还输你们，对不对？对。哎呦，怎么有人没来现场也中枪啊？好，那如果个头比较高的，哎呦，我觉得好像是大人组、成人组。对啊，可是因为这有一个很尴尬的地方，因为你的比如身高、年龄都胜过他们嘛，那赢他们大家觉得理所当然，哇，那输他们的话可能就没有面子了，会不会担心有被反扑的一天？会。那怎么办处理了？如果真的今天他们赢你，你会跟他们说什么？如果他们赢我的话，就祝福他们。这句话讲起来云淡风轻，但里面波涛汹涌。里面就祝福他们。他的波涛汹涌的意思是有一点点难，他们胜券在握，就是已经准备了很久，就等这一战了。是是是，好，接下来是大家期待，到底谁会先出场比赛呢？抽签决定。来，欢迎。好，我们可爱的小师妹，来，谢谢。我们就让个子最小、年纪最小的来抽。其他的选手，你们同意吗？可以，可以吗 ？OK 哦，可以。这边可以吗？可以哦。好，来，二位来，来中间这边。来来来，帮我们抽出。走路走出来就好了，不用跳舞出来。对。谁代表？他。哎呦，哎呦，互推哦。啊，你这样。好，好，来来来。哦，要降低，我忘记了，我忘了你的身高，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好，好。哎呦，你希望是谁第一个？我们。好，希望你们是心想事成，会不会是第一个呢？哦，怎么可能？啊，这么准，不错哦。怎么可能？恭喜哦！刚好我姓陈的，但不是你们。哇哇哟哇哟哟哟哟！好，是谁呢？好，陈宏瑞、林采洁是我们的第一组。来来来，哎呦，天王，
怎么叹了一口气？不想当第一个。为什么？像品言品善他们很想当第一个，你们不想的原因是？就是可以看其他人跳，然后看要怎么对付他们。他是个谋略家，是他可以做调整，哪里应该收多一点，哪应该放一点，很有想法哎。好，那我们还是要勇敢的面对，准备好的人，不管是排第几个，永远都是表现的最好。加油，告诉自己自己是最棒的，那就欢迎二位带来精彩的表演。抽中千网的林采洁和陈鸿瑞，虽然搭档仅一年的时间，但他们今天将一次带来热情三八和活泼恰恰两个综合五科，希望能以精湛的表现获得好成绩哟。大家好，我是林采洁。大家好，我是陈鸿瑞。今天的冠军赛我会全力以赴，虽然我们搭档不久，但还是希望能拿个好成绩。加油加油加油！谢谢陈鸿瑞、林采洁带来的《圣巴 and cha cha cha》。两个刚开始的时候，感觉有一点比较放不开，可是大概一二十秒之后呢，渐入佳境，然后越来越火辣，还有奔放，有没有自己有没有这种感觉？有没有？啊，鸿瑞，你又没有啦？你没有觉得又后面越跳越开心吗？你没有越跳越过瘾吗？只有开心，没有过瘾。哦，好，没有过瘾的原因是什么？可能表情不够吧。那为什么刚刚没做？来不及做了。真的吗？可是我看你百忙之中还对怡君姐抛媚眼呢。对呀、啊。哦 ，solo 那个时候还对着这边看了一下。对你有给我一个媚眼，我有回应你，你有看到吗？没有。怡君姐姐这么热情的在回应你，你没看到、哦？可能那时候我已经转头了。哦，来不及看到我的反应，对不对？好，应该是要让舞蹈更丰富一点点，所以加了圣巴跟恰恰，而且还加了剧情在里面。刚刚你拿了一个望远镜，那个戏里面的内容是什么？就是我在丛林冒险遇到林采洁。你讲的一副林采洁在丛林出现是很正常的一感觉，但不正常啊，他一定是有个角色嘛，被猴子养大的人。
哦，角色出现的啦，是是是，然后看到她很漂亮，然后就跟她一起跳。哇，所以在你眼里，你觉得彩杰很漂亮吗？对。哦，哎，不错哎。彩杰，你听到这一件事情，你心里面的感觉是什么？很平静啊，没有任何涟漪。没有啊。好，那你觉得洪瑞帅吗？我觉得他是一个3年级的幼稚小弟弟，上课不是都会在那边乱玩？我很帅，对不对？就是有时候林彩杰看着我，然后就突然跳错，然后我是说我太帅了，你跳看到我太帅跳错了，是不是？那没有这回事。那这样讲，老师有说什么吗？老师有制止你吗？对我无言了。老师无言哦。哎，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洪瑞，空拍机买了吗？还没。妈妈在吗？在，她说要改玩具飞机。哦，那你同意吗？同意啊。OK， 那就好，那就好，这件事我们就这样子做一个 ending， 好不好？好。那还是你这次拿冠军，妈妈有没有说再送你什么？没有。哎，没有吗？因为买了玩具飞机，家里负担太大了，是不是？我问妈妈好了，妈妈。妈妈说真的，如果这一次真的拿到好名次，有没有已经想好要送她什么礼物？送红包。红包哦。对，红包。聪明，红包里面没有放钱。不可能啦！我又在玩文字游戏哦。但里面有放 OK 的啊，放零用钱是不是？对，就5块钱而已。你看，为什么呢？为什么不可以给他？每天5块。每天5块。对对对，每天5块。那你要准备多少个红包？就同一个红包，然后每天放5块。哦，好。这样一个月有150哎，你这样再存个一阵子，说不定可以买真的飞机哦。要加油，知不知道？哈，反正他也不太清楚我在说什么。今天表现得不错，我们来听听看评审老师的看法，有没有机会每天都有5块钱的红包，是哦、好不好？文庸老师，你的看法？这两个5颗加在一起，基本上是不太好拿捏。那个对音乐节奏的诠释是要马上转换，它是有一点点困难度。那你们做的也很不错。那我讲一点点你们需要改的地方，就是当你想看看跳上马的时候，是不是要有弹性？对。如果你的重心在跳的时候都一直维持比较前倾的位置，你的弹性是比较容易做得出来。相对的，如果说你的脖子还有你的身形有一点都往后的时候，你恰恰跟上马，你要下跟下到地板上就比较不理想。那你们可以试着改善你的 center 轴心，就是让胸部一定要超过肚子去改善它，那你们的舞蹈的那个流畅度就会好很多。不过基本上，你们今天这样跳这样真的是很不错，加油！谢谢老师。好，谢谢文庸老师。最后呢，我们再一起来公布我们的成绩。两个综合5颗的融合表现果然不同凡响，虽然被评审点出小小缺点，但整体表现还是相当不错哦。好，麻烦为我们抽出下一组参赛者会是谁？好，请小雨帮我们拿铅筒，谢谢。这一个，你要这一个，是不是有想要抽到谁啊？你怎么那么主动？你觉得要抽到谁？你想抽谁吗？那就给品三品也好了。品三自己刚就说，哎，我。他们很希望赶快跳。对啊。好，我们欢迎，哇，这个鬼灵精怪啊！欢迎。洪奇轩、卢雅竹，加油喽！欢迎二位带来精彩的表演。帅气的洪奇轩以及小可爱卢雅竹，在初赛的3支舞蹈当中，我们看到了他们惊人的舞蹈爆发力以及大幅度进步的舞技。今天他们的表现也即将让我们的眼睛为之一亮哦。大家好，我是洪奇轩。大家好，我是卢雅竹，我们来自高雄。老哥，今天是决赛，你准备好了吗？我会武力全开，那你呢？我会全力以赴，加油加油加油！Floating around.
谢谢洪奇轩、卢雅所带来的《Rumba and Joy》，掌声不要停。这一组呢，我觉得是舞台型的表演者哦，然后也是属于人来疯的。我承认这一点。对，人越多呢，他们跳得越起劲。哇塞！对，除了一刚开始那个润吧之后，从头跳到尾的街舞，那个体力要多好啊！是啊，这个平常有特别训练体力这部分吗？我们平常都有上武术课练体腿力。武术？功夫那个武术吗？对。啊！你们做什么样的武术训练体力？七把剧就是三回合一回合。你刚刚说什么剧？把剧。哦，把剧，然后呢？三回合啊，一回合一分钟，至少都要跳，都要踢一百上一百下。我大概二十下我就没力了。啊！你们体力这么好，这么强啊！但我们今天没有那个把剧，对不对？等我一下。哇，Gino哥哥好厉害哦！他伸出什么样的把剧呢？OK， 谁代表踢？齐轩啊，雅珠，我可不可以要就是拜托你一件事，就是踢的时候稍微控制一下力道，因为那个等一下我跟Gino哥哥要做的。好，那麻烦你，你要小心哦。好 ，OK， 不要受伤哦。哇！你有练过哎，小姑娘，她腿很有力哎。我们肉眼看觉得有力，那你感受呢？我第一下想说就放轻松一点，我后来是真的快抓不住了，嗯，好像一副要踢到我的这个板子后面去。所以不止强而有力，有穿透力，而且带一个 tempo。对，刚刚的舞蹈难怪可以诠释的这么好，体力这么好。是啊，不过还有一个动作呢，我也是觉得哇，你们做得非常顺，就是从胯下这边。直接拉出来那个特技动作，那个对你来讲应该很简单吗？很难。可是你们做得好顺畅哦。因为以前老师有帮我排这个动作，可是做得不是那么好，所以就没有做。哦，是经过这次经过练习之后才可以做得这么顺的，是不是？嗯。可是你知道你做得很顺啊，相对对洪瑞来讲，他是他心中永远的痛。对，因为我们据小道消息来说，他们这一组本来也要做这个动作。来，我们两，不然两位，我们来台下一下，我们直接站在他们旁边。来，我们来场中。好，我们就可以看得出到底差别在哪里。洪瑞，这个动作在你心里会有阴影吗？会。原因是我拉不动彩杰。哦，我觉得这样子好，我们来做一个实验就知道。嗯，因为你是不会的人嘛。你是有成功的人嘛？所以你来拉他，如果拉得过去的话，就不是他讲的问题啦。就以上就会是，对不对？洪瑞刚刚讲的那个状况就如实了，好不好？齐轩来拉这个彩杰，好，加油！一口气要速度哦，哈！你要强身的耶！哎，洪瑞，你有什么要说的吗？你要跟齐轩说什么？你有肌肉。OK， 那这样好不好？雅竹，你愿意当那个洪瑞的舞伴试看看那个动作吗？哎，好，让他平反一下。换你来拉雅竹，好不好？好，我们一样在这个比较光滑的地方。好，准备啊！一、二、三，耶！哇 ，Bravo！ 很棒哎。所以今天这个结论就是，洪瑞，你。就是维持现状，就是不用练肌肉。对。然后这个彩杰，对，你也不需要减重。对，你们两个就需要换舞伴就好。对。已经姐姐坏坏，我就知道。我就在里面搞什么？没有啦，因为他们现在还在发育的一个阶段，女生的发育通常会比较快一点点，当然啦，所以男生把自己练壮，女生继续的吃，继续的练舞，这样就 OK 了。好，谢谢二位，谢谢，请先回座，谢谢。好，不过呢，从刚开始的预备，那到整支舞蹈的完成，我觉得齐轩跟雅竹呢，我有看到你们的企图心，是不是已经做好心理准备，想要拿第一了？对。
拿第一有什么奖励吗？老师说我们一定要拿到前两名的奖金才要带我们出国比赛。那接下来我不知道评审老师是不是很喜欢你们这一段舞蹈，那请他们讲评咯，好不好？好，那我们就请雅文老师你的看法。我觉得你们的台风非常的稳健，而且非常的享受这舞台，你们表情很丰富，但是又不会很夸张，所以我觉得是我喜欢的一对选手。那再来就是说，我一开始的时候你们用论马走 walk 的部分，每一个步子我都觉得你们是从脚尖掌跟怎么样输入地板，我觉得你们都处理得很好。那一小段我就知道你的功力大概多少，而且你是有用心的。那走上到街舞的话，我觉得这个 drive 的力量还有你们的速度跟动力都是非控制得很好，所以整个街舞跟整个舞蹈的编排，我觉得这一支舞是非常棒的，非常好的，所以再加油哦。谢谢老师。好，谢谢雅文老师。成绩最后再一起为大家公布。启轩和雅竹今天展现了扎实的基本功，相信舞技大爆发的他们一定能获得好成绩哦。请二位帮我们抽出下一组参赛的选手是谁。谢谢小雨。来，谁抽？女生抽。好，谁啊？会是谁啊？品山的脸好想要跳。这对强吗？强啊，超强，对不对？对啊，很强哦。哦，强死了，对不对？对，哈哈哈哈哈，准备咯，不要看别人，通常会是自己。好，欢迎张成凯、张成宇，欢迎二位带来精彩的表演。张成凯和张成云是一对感情相当深厚的兄妹档，虽然哥哥的舞龄较长，但两人还是拥有绝佳的默契，相信面对关键的一役，他们一定可以两人同心，齐力短筋哦。大家好，我是张成凯。大家好，我是张成云。今天我们一定会全力以赴，武力全开。谢谢张成凯、张成云带来的 Puzzle， 简洁有力，气势磅礴。最后那个 Ending Pose， 成云你好辛苦哦。一开始编的时候我都很像丧尸，就软趴趴，然后看起来就是没什么力气，像丧尸，就没有灵魂在里面，就变成。那后来怎么调整的？就是老师叫我手要往前伸啊。然后身体就会挺起来。嗯，那腿的部分呢？往后踢，可是很痛。哪里很痛？屁屁。哦，筋不够开哈。那要不要再试一试？那你现在做你觉得心目中比较到位的版本。哦哦，有落差。那可以再试一下上次的版本吗？
我觉得你现在每一次做都蛮完整的，没有你刚开始刚刚讲那个丧尸的版本。我前天从楼梯上跌下来。啊，楼梯有怎么样吗？喂，对不起，我看他的脚说楼梯，我不是这个意思，我说你的脚怎么样吗？关心他。哦，天哪！哎呦，会影响你今天跳舞吗？不会。难怪我觉得你今天表现得非常好。然后我还记得上次你还好像有提过说你有另外一项才艺要在冠军赛的时候秀给我们看。没错，这次是头部以上的。头部以上的有点恶心哦。啊，真的吗？我想看恶心的。哦，已经开始了吗？哎呦，哦哦，我这个角度看不出来，这个角度好恶哦。你好灵活哦。哎呦，哎呦啊，这个他也很强。你可不可以边你边做我摸看看？你什么时候发现自己有这项才艺的？在学校的时候跟同学玩，然后就发现哦，原来我脖子可以这样扭动，很强，我很羡慕哎，这是我这辈子我都没有办法做这个脖子的移动哎，所以我觉得你很厉害。对你目前为止还有什么不会的吗？我天生就很懒。所以嘞。所以就是可能卫生纸在前面，我就会躺在沙发上说：“哎哥，帮我拿一下什么？哎哥，帮我做一下什么？哎妈，帮我倒一下水？哎爸，帮忙，帮忙，帮忙。”我觉得是另类的对哥哥、爸爸妈妈撒娇的方式。哥哥，你做的心甘情愿吗？刚刚说他都躺在沙发上，只是不想动。看电视啊。对啊，那时候就会可能会跟他讲说：“你要自己去拿，要不然这样子都不动的话，你会变得很懒散的。”是，但是。还是哥哥愿意做这个方法没有用。你刚才跟什么跟他说？你说你如果越来越不动的话，你越来越懒散，对不对？你把懒散改一个字。如果你再不起来的话，你会越来越虐蛋。哎，他会说你会越来越有，就是你跳拉丁舞需要有分量嘛？对，对不对？所以那个字是什么？风雨。有念书的人就是不一样。哥哥真的非常疼妹妹。对啊。不过我们言归正传，其实每一次来比赛呢，都有自己重要的家人来陪伴。对参赛者来讲，那是一个精神上跟实质上非常大的一个动力。今天呢，亲友团里面好像有一位对你们来讲非常重要的人物来到线上。对，这是我们国标舞的启蒙老师。哇哦，启蒙老师非常重要，他在哪里？认识叶老师，你好，好漂亮哦！来来来，老师，那我们就来我们舞台中间请。是，当初是什么样的因缘际会会有接触？哦，那我在那个国小的国标舞社教，然后那时候哥哥才差一年级，大概七岁，那我们社团只有他一个男生来报名。嗯。甚至稀有动物，对，然后就他也家长很支持啊。然后妹妹她三岁半就跟我学，那个时候我是不收的，因为三岁半只能跳律动，她左右都不分啊。而且时不时老师我要上厕所，可是我还是教了。可是带他们的过程，你有发现什么让你比较印象深刻的吗？真的蛮可爱的，很可爱，就很感动。我没有想到他们两个会搭档跳到今天现在。身为启蒙老师，你们二位是启蒙老师的骄傲。谢谢，很开心可以教到他们。也谢谢你，谢谢，谢谢。还是要问问评审老师，对于这支斗牛舞他有什么样的看法？佩玲老师，就目前为止我看到的。比赛选手里头，你们的上半身的框架是最好的，你们的身体移动还有你们基本功是非常好的。可是很可惜是你们的拍点，你在斗牛舞的拍点，你们知道这个斗牛舞四二拍子的时候重拍会在第几拍？单数拍。单数，对，单数。所以一开始的时候是不是刚刚有一个 pose， 刚刚那个妹妹要进去那个 pose， 她你脚是不是要打开，这样像劈腿那样子？进去的时候，你可能为了要接那个 pose， 那个拍点的重拍就跑掉，有没有？那个气势出来了，可是那完成度可以再更多，好，移动速度跟律动都可以再更好。那老师觉得你们身体素质是非常好的，希望你们更加油。好，谢谢老师。
好，谢谢佩玲老师。接下来呢，我们一起到最后的时候再为大家公布他们的成绩。把气势磅礴的斗牛舞诠释的淋漓尽致的两人，让人相当期待他们最后的成绩又会是如何哦。麻烦你为我们抽出下一组。好，来，为什么是你抽？为什么不是哥哥抽？我跟他讲好了。哦，这个哥哥真的是人很好哎，很疼妹妹哦。到底是哪一组？欢迎董承哲、林子欣，欢迎二位带来精彩的表演。初赛时以第一名之姿进入季冠军赛的董承哲和林子欣，前三回合的表现让他们被誉为本季大魔王，而面临冠军赛的他们又会带来什么样精彩的演出呢？大家好，我是董承哲。我是林子欣。季冠军我们来了，加油。谢董承哲、林子欣带来的《Run》吧！哇，看他们跳舞真的是非常非常的舒服，舞技真的是很精湛，难怪是所有小小选手心目中的大魔王，真的表现得非常专业，非常的好。是《Run》吧？技巧对我们来讲，我觉得应该不会很难克服，会不会反而眼神或情感的交流对我们来讲是比较难的？对，为什么？因为如果有时候对到眼话有点尴尬，会很想笑。我有听说，其实子欣，你对于眼神的交流，承泽给你很大的压力，你会有心魔，这个很严重哎。到底有什么事情造成你的阴影？哦，之前有一次我们两个就是转过来的时候，那一瞬间就有一颗口水这样射到我眼睛里面。很大颗，超痛。是董先生的吗？对，没错。但逆向思考，还好他是跑到眼睛，如果跑到你的嘴巴，那真的就非常恶心。那当下承泽，你知道这件事吗？他有跟我讲。然后你怎么处理？说难免的嘛。
很好，就陈哲也不是故意的啦，就是你要想办法让这件事情慢慢的释怀，因为毕竟润拔是需要很多释放情感的一个舞科，所以不过刚刚我觉得你们拿捏的也算真的蛮好的，非常非常棒。刚刚是不是有一个动作，男生单脚做一个什么样的跨在他的身上？哦，是你跨在女生跨在男生的身上。雅竹，你们这组刚刚是不是也有做过？来来，那你们两个下来，换你们，跟你们心目中的大魔王来一较高下，我们就做这个动作好不好？来，麦克风给我，直接来做看看。好，两组我们一起。有种异曲同工之妙，但是各自的韵味是不同的。是，而且刚刚这个画面好温馨哦。是，爸爸妈妈带着小孩在做一个动作，赞。他们只是身高有落差啦，因为真的落差挺大的。是，谢谢你们，谢谢。来，我们请先回座哦。好，魔王级的润拔舞，看在评审老师的眼里，会有什么样的一个评价呢？竹南老师，我在你们两个的身上看到两件事情，就是成熟跟稳定，这是一般很多选手没有办法做到的。就是你们从头到尾，就你们的男生的带领很稳定，那女生的跟随很稳定，那论拔的技巧呢，所必须要注意的技巧里面很稳定，还有你们的音乐也很稳定，这是很困难的。那我一直特别看你们的脚法是很干净的，而且一次比一次有更成熟跟水准之上的感觉，这是很难得的。我很喜欢你们今天的论拔，然后指尖的舞艺很赞，加油！谢谢老师，好，谢谢竹南老师。最后再为观众朋友公布所有选手的成绩。我们在陈哲和指尖的舞蹈里面看到了超龄的成熟与稳定，相信他们今天优异的表现也将会反映在成绩上哦。麻烦为我们抽出下一组。好，谢谢小雨。来，谁抽？剩下两组咯。好，到底品山本来想第一个跳的，会不会变最后一个跳呢？欢迎。好，朱博彦、陈杰瑜，欢迎二位带来精彩的表演。酷酷的博彦和成熟的杰云，前三支积分赛，两人以十足的舞台魅力，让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而他们今晚是否有机会以精湛的舞技打败强敌，并拿下冠军宝座呢？大家好，我是朱博彦，我是陈杰云。今天我们带来两种舞科，我们会全力以赴，请大家拭目以待哦。Yeah.
谢谢朱伯彦、陈洁云带来的斗牛胜吧，好精彩哦！这需要非常满满体力的一支舞蹈，从头到尾没有真的没有间隔、没有休息的地方。我觉得应该让洁云先稍微让他休息喘一下。洁云的，对，应该的啦，出活都他来做嘛，让他休息一下。哦，依旧跳美。好了，那问伯彦好了。来来来。跳斗牛，你应该是你最开心的一件事吧？对。哦。你为什么喜欢跳斗牛？因为斗牛都不用做表情，跟我想的一样。可是我觉得你今天的胜拔那个活泼的表情，笑容蛮多的耶，情绪很丰富。洁云，穿好了吗？可以了。差不多了。你今天真的还蛮累的，蛮辛苦的。侧翻。照我的逻辑，应该是要么一起翻，对，要么就是男生翻，应该是啊。对，怎么会你翻？你要不要自己讲？哦，有蹊跷哦，你自己说好了，伯彦。因为我翻的时候都翻不起来。哦，就是不成功就对了。你是心里会有恐惧感，还是你觉得做得不够好？有恐惧感。哎呦。像我叫他翻也不对哦，我觉得还是比较好的，因为他为什么？他真的蛮怕的。你有看过什么状况？就是他阿妈上次带他去教室，然后就说老师我跟你说他不敢翻，因为一惊死。这么怕惊死？阿妈有在现场吗？有。阿妈在哪里？举个手好吗？嘿、hey, 啊，有麦克风给阿妈。伯彦他平常胆子很小吗？对对。啊，吃饭以前就足惊哦！啊，我唔知讲啊，你惊死啦，唔是袂晓。阿妈好直接哦，唔是袂晓啦，是惊死啦，惊到要死安尼啦。啊，归去我带你去甲老师讲啦，对不？哦。阿姨根本因为安尼没有翻跟斗，结果就哭了。边尾哥咧考唔捌啦。哦，所以阿妈根本不知道你哭了这件事哎、啊。真的、哦，在教室吗？对。因为翻不过去。嗯。那哭是因为觉得好痛。还是觉得说我怎么做不到，就是觉得假戏。哦，这是每个人有需要克服的东西啦。因为舞跳得好，长得又帅，如果还会翻，我太不公平了。我回到刚刚我们先前问他的，就是他喜欢斗牛是除了表情之外，你觉得斗牛最难的地方在哪里？就是要框架要出来。哦，还有呢？然后骨盆往前推，你觉得这很难？那你呢？我吗？我还好啊，我还可以适应。就是什么困难给你，你都会想办法去克服。嗯，包括脊骨深渊那一段甩头也是。脊骨深渊。为什么你没做？那个就不会怕啦，有什么好怕的？对啊，是老师安排的。哦，推给老师。哦，是老师，你觉得老师为什么做这样的安排？可能是他长头发。哦，事实上你心里有一点不平，你也虽然你短头发，但是你脊骨深渊那个甩头动作你也可以做得很好，老师就是不安排你，让你平凡，你来做一下那个动作好不好？要我帮你拿麦克风吗？来来来，我们试试看啊，预备，来。如果加上移动呢？冤枉啊！哎，伯彦，你知道笑得最开心的人是谁吗？左前方那一位，林老师，笑到我够欢喜耶。所以其实你也是做得到了，除了侧翻那个克服心理障碍就没有事了。伯彦还有洁云，如果有一个心愿，我来帮你们说，你们赞同吗？就是刚刚那个脊骨深渊啊，可以啊，可以。你觉得我想说什么？你想要说叫老师来甩，而且刚好老师的头发又是长的，放着的，真的好大的冤情啊！大人，欢迎上台，老师辛苦了，看怎么发挥自己。我们在后面看老师怎么示范，预备开始。下雪了，五月雪。不是老师，
你甩的好好看哦，真的好美哦。我是希望他做到这样子啊。你希望杰云做到这样，还是希望有朝一日博彦做到这样？都可以，要不然两个一起来，再。老师，你们三个一起。哎，这个好主意。我们来做一个 ending 嘛。老师在中间，好不好？这个等于是个母狮子带两只小狮子一起做。好。大人，这一家人都冤枉啊。还没，不要听，不要听。好，停。小水果嘞。谢谢。哎，很好看哎。寓教于乐，老师你头也会晕哦。对啊，老师也是人啊。所以博彦这句话你应该很想跟老师讲，老师我也是人，下次不要再逼我侧翻了。好，谢谢老师，谢谢你辛苦了。请先回座，谢谢谢谢。好，接下来我们要问问国标界的小巨人林文勇老师，你有什么看法？在跳动力舞的时候，因为我们现在今天都是小朋友，动力舞的时候他就是斗，他就跟那个牛，他事实上就是猎杀，所以你的胆识要够，那你胆识够还要带什么谨慎，所以博彦你从头到尾都很酷很冷静，事实上是有符合这个动力舞的特色，还蛮符合的， 这是你跳动力舞的好。那圣马的那个感觉啊，让人也有那个欢乐，然后整个的流畅度还有场地整个加起来，事实上我一开始觉得你们都各自少了一点，那本来分数在打的时候就像我到底要怎么打，可是又各自又在拉抬起来，那我的成绩又想要往上打，事实上是有一点辛苦，不过最后的决定啊，我是打得还不错了，加油。好，谢谢文勇老师。那接下来我们最后再一起来公布所有选手的成绩。无论是奔放的森巴，或是气势的斗牛，他们把不同氛围的两个舞科诠释得相当到位，令人相当激赏哦。最后组不用抽签，我们要欢迎是非常可爱、娇小玲珑，但是却很有胆识的陈品山、陈品言带来精彩的表演。六组选手当中，个头最娇小、年纪也最小的陈品山、陈品言，人小志气高的两人，不畏恐惧，尽情展现舞姿，挥洒汗水。今天他们又会带来什么样精彩的表演呢？大家好，我是陈品言，我是陈品山。姐姐今天跳舞要跳给谁看呢？评审老师跟观众朋友们看啊。那还要跳给谁看呢？当然是给我们的对手好看。Okay, you babes of jazz, let's pick up the pace. Let's make the parties longer, let's make the skirts short. Let's all go to hell in a fast car and keep it hot.谢谢陈品山、陈品言带来的 Jazz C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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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nd Samba。正所谓人小志气高，胆识却非常好，一口气挑战了好几种舞科，哎，就是恰恰、Samba，还有一刚开始的爵士舞。觉得三个哪一个最难？爵士、Samba。
哦，两个反应不一样哦。欸、你觉得爵士难在哪里？那个踢脚很快，就是那个前后。哪个？你可不可以做给我们看？好，踢脚 ，Go。哦，这个地方你觉得是最困难的，但是你刚刚把它做得非常好，表示你平常有练习了，对不对？对。好，那如果这一次冠军赛如果有拿到很好的名次，老师或者是爸爸妈妈有给什么奖励吗？爸爸妈妈会让我们买想要的东西。那你们想要什么？对，我想要手机，看别人在玩很厉害，但是妈妈说年纪太小，没办法看手机，会把眼睛弄坏掉。哦，玩手机不好啊，眼睛真的会坏掉，所以我们还是不要买手机好不好？好，品珊，你有想要什么礼物吗？对啊，我本来想要小狗。哦，养想养宠物哦。可是你说本来，后来呢？妈妈说我们家里已经很多宠物。哦，真的？哇，你们家有养什么？猫、蟑螂，还有。我知道啊，蚂蚁，我还苍蝇啊。有时候还有壁虎啊，蜈蚣啊，蚂蚁，蜘蛛，还有蚊子，蜘蛛、蚊子都有。哇，你们家真的是动物园哎，好棒哦！这只大碗很恶心哦，但你的心愿还是希望可以养小狗，是不是？还是你希望阿姨现在可以问一下爸爸妈妈的意见吗？别。已经问过了，可是我们问可能答案不一样哦。好吧，好吧，要不要试看看？好，问看看。你指出来妈妈在哪里？找不到吗？妈妈在那个我爸爸的旁边，然后拿着一个。他爸爸是谁？我妈妈在我爸爸的旁边。还好上一集我见过你爸爸，不然我还真不记得嘞。好，品珊跟品言的妈妈你好，来，怎么样？有准备好什么礼物吗？他们讲的东西我是觉得还不太适合了，所以我又买了他们应该也会喜欢的东西，而且买好了。然后我刚看他们的表现，其实不管成绩怎样，等一下就拿得到玩具哦，因为他们表现得很棒。哇，所以爸爸妈妈还是非常好，就是鼓励你们好不好？好。好，我们来听听看评审老师对于这次舞蹈有什么样的看法。雅文老师，我觉得你们今天的表现非常棒，而且笑容非常迷人，很吸引我哈。那从一开始呢，爵士，我觉得在这么快的动作里面，你把音乐呢控制得非常好，这是你今天最棒的地方。再来就是萨玛，刚刚在跳萨玛的时候，其实你们的拍点很好，棒子有做到，只是稍微身体的律动少了一点，如果以后再加强上半身的一些律动一定会更好。其实你们这么小已经很棒了，以后再长大一点一定是未来的最棒的一个选手，加油。谢谢老师。好，谢谢雅文老师。呛虾要给对手好看的两人果然发挥实力，让一同参赛的大哥哥大姐姐们也都看得皮皮抓哦。所有的选手呢都已经完成他们的舞蹈，在宣布他们成绩之前，邀请所有的小小舞王舞后来到舞台中央。好，马上为大家公布的就是小小舞王舞后季冠军赛第六名的得主到底会是谁呢？有请林文庸老师为我们公布。现在为大家公布的是第六名的选手是第六名的是陈宏瑞、林采洁。好，他们总分是84.65分，文庸老师84.8分，其他三位老师84.6分。好，现在文庸老师要颁发的是奖状以及6000块的奖金，恭喜，谢谢文庸老师。谢谢文庸老师，恭喜你们。哦，此刻的心情是什么？就是能得名就已经很棒了，不需要再去做什么特殊的。就是可以站到这一刻，站在这个舞台上，跟所有这么好的选手一起比赛，已经是非常厉害成功了。对，谢谢你们辛苦了，谢谢。来，谢谢两位。而且宏瑞的妈妈跟采洁的阿嬷，专程来到这，还有献花给你们，给你们鼓励，欢迎你们。来，欢迎欢迎。
哎呦，真好！家人的支持是你们最大最大的动力。不管如何，你们表现的已经非常非常棒，在妈妈、家长、阿嬷的眼里，你们永远是他们满满的骄傲。谢谢你们，谢谢，辛苦了，谢谢。谢谢两位家长，来我们旁边稍作休息。好的，现在为大家公布的是我们第五名的得主是谁？有请文庸老师为我们公布。第五名的是陈品山，陈品言，恭喜，总分84.72，佩玲老师84.8分，其他三位老师84.7分。先有请文庸老师为我们颁发奖状以及6000块的奖金，也谢谢林文庸老师，谢谢，恭喜非常可爱的品言还有品山，怎么这么厉害？有没有很开心？有，你们刚刚私底下有说啊，你们希望冠军是怎么样？重缺。哦，你们希望冠军重缺哦，哇，这个很有难度哦。孩子是非常天真的，谢谢你们表现得好棒哦，谢谢。来，谢谢品山品言，来我们左边这边休息一下，谢谢两位。好，观众朋友，越来越紧张，越来越刺激了。接下来要为大家公布的是第四名的选手是谁？有请詹亚文老师为我们公布。马上为大家公布第四名的选手是。我们恭喜第四名的是朱博彦、陈杰云。好，他们总分84.8分，四位老师都是84.8分。雅文老师为我们颁发的是奖状以及6000块的奖金，谢谢雅文老师，谢谢。哦，不错。我想问你们，这是在你们预期之内的吗？不太算。原本预期自己应该会拿到第几名？前三。他的想法是有落差的，但你们表现得真的很好。有什么想要跟我们分享的吗？来，杰云有没有什么要说？就是舞蹈这种东西，真的就是你有练，那你就是可以把很好的东西呈现出来。但是，自己不努力，那就是呈现出来的东西就会没有这么好。就是其实我觉得是自己的问题。努力不见得会成功，但是如果没有努力，绝对不可能成功。嗯，博彦，你呢？就希望可以再练得更好，然后下次再来。哦，下次还愿意再来吗？再来比赛，拿到更好的成绩，对不对？博彦的妈妈还有阿姨也要献花给你们哦，欢迎。来，哇，欢迎两位。有什么要鼓励他们的吗？他们真的很棒，而且很辛苦。希望他们继续努力，辛苦，很棒，继续加油，谢谢你们，谢谢，感谢两位家长，谢谢我们小朋友，来我们左边这边请，谢谢。接下来为大家公布的是第三名，我们的小小舞王舞后冠军赛的得主会是谁？有请郑竹南老师为我们公布。先为大家公布的是第三名的得主是。恭喜第三名得主是张成凯、张成云。好，他们总分84.92，佩玲老师85分，其他三位老师都是84.9分。恭喜成凯、成云，颁发我们的奖杯、奖状以及10,000元的奖金，也谢谢郑竹南老师，谢谢，恭喜你们。前三名是非常不容易的一件事情，我知道有人快掉眼泪了。我觉得这是很感动，因为要哭。没关系，慢慢讲。我要谢谢帮我加油的所有人，还有我的爸爸妈妈，那么支持我，就是可以让我在这个舞台上一直表演给大家看，非常活泼，但是
很懂事的妹妹，虽然卫生纸都需要哥哥帮她拿，但是她就是这么的调皮捣蛋又惹人爱。宝贝，你知道你哭了，妈妈也跟着哭了啊！欢迎妈妈好吗？来来来，妈妈你不上来我就下去咯。来来，欢迎欢迎欢迎。拿到第三名真的非常不容易，妈妈你有什么想要说的吗？就是其实在我周遭就是很多很多朋友，其实就是都帮助我的小孩很多，就是谢谢大家这样。然后他们真的是很受教很乖的小孩，就是谢谢大家。我突然被我不知道说什么，就谢谢大家，千言万语辛苦是值得的，谢谢你们，谢谢谢谢谢谢家长，两位小朋友来我们左边稍作休息。观众朋友努力了这么久，接下来剩下两组，在这边马上要宣布的是小小舞王舞后季冠军赛，我们的冠军得主会是谁？有请李佩玲老师为我们公布。马上为大家公布的是第五季小小舞王舞后季冠军赛冠军得主是我们，恭喜冠军董承哲、林芷馨。恭喜冠军，同时也要宣布我们的亚军得主，就是我们的洪晴轩、卢雅竹。来，我们的总分是84.95，淑楠老师、雅文老师85分，佩玲老师、文英老师84.9分，我们的亚军诞生了。恭喜！现在颁发的是奖杯、奖状以及20,000块的奖金，也请佩玲老师稍作留步。Yes！ 哇！恭喜！可以出国了。你之前有参加过一季，这是第二次的卷土重来，很辛苦，很辛苦。但是你们没有被打倒，反而表现得更好。很想哭吼，他现在情绪很激动。没关系，慢慢来。我要谢谢我的哥哥舞伴，愿意一起陪我接受挑战以及努力。我觉得名次不重要，重要的是你有没有把每一支舞尽力的完成每一支舞。舞跳得好，口才也很好，好棒哦，逻辑更是好。如果我有这种女儿，我也会觉得满满的骄傲。当然，你们的亲友团好多好多人都来献花了，就是雅竹的阿公、教室的同学，还有齐轩的姐姐也来到现场，来为我们献花。是阿公、少年公，哇！恁雅竹哦，有够巧，舞过跳了好，有什么想要跟雅竹说，还是跟我们说的吗？首先感谢我们贵节目安排舞力全开这么好的舞台，让热爱跳舞的小朋友能够有发展的空间。雅竹，继续努力。阿公会加油，支持你，谢谢。你继续努力，阿公会继续加油赚钱让你跳舞，好不好？谢谢，谢谢你们，辛苦了。来，谢谢我们左边稍作休息，谢谢我们小朋友还有家长。好，最后我们要恭喜我们的冠军出炉了，有请佩玲老师为我们颁发奖杯。好，就是我们的董承哲、林芷馨，总分85分。朱楠老师85分，佩玲老师、雅文老师85.1分，文勇老师84.8分，奖状以及30,000元的奖金，谢谢佩玲老师，谢谢。哇，太不容易了！身为魔王，谁说没有压力啊？那个包袱其实是更重的，不容许自己有任何的闪失的。是啊，是有什么话要跟我们分享吗？就是很谢谢评审老师，还有教导过我跳舞的所有老师跟爸爸妈妈，他们让我学跳舞，还有自己的舞伴，因为没有他我也根本不可能会站在这个舞台上面。是承哲，舞伴都谢谢你了，你有什么话对你的舞伴说？先谢谢婆婆跟姑姑，还有我的家人们，还有老师、评审，最后也谢谢我的舞伴，就能陪我来舞力全开，陪我比赛，
还最后得到冠军，是再次恭喜你们！好像也有同学吗？来献花，而且是我们之前来参赛的选手啊，翔宇，翔宇，好久不见，同学都来到现场了啊！是，来，我们转成这面，让大家看看是谁献的花。是，哇，你有预期陈哲他们会拿冠军吗？有啊，有。你有什么要跟他说的吗？就再加油。他们是我们的冠军呢。你讲的一幕。继续加油。哦。高处不胜寒，好，还要再更好，继续加油，是吗？好，谢谢你们，谢谢。来，谢谢。来，我们左边稍作休息。我们邀请所有的小小选手们来到舞台中央，来，观众朋友。第五季小小舞王舞后争霸赛今天圆满成功。好，比赛呢，这个难免会有输赢，希望我们所有的小小舞王舞后呢，都可以秉持着胜不骄败不馁的精神，在国标界继续努力。当然，接下来还会有很多的武林高手会陆续在我们的小小舞王舞后出现，来挑战这个大家又爱又恨的一个舞台。谢谢，我们下周见。拜拜。谢谢我们辛苦的评审。